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有住10年经验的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娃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春天啊，是咳嗽的频繁期，身边很多的孩子都已经开始出现了慢慢咳嗽的迹象。看到这种情况，我是最有话语权的了。想当年我家小宝那个时候，生怕咳出肺炎啊。今天啊，也把这个好方告诉大家哈，是我家小宝亲测有效的冰糖金桔材料：金桔1000克，清水3碗，冰糖400克。步骤1：金桔洗前净，沥干水，用刀开小口，2锅内倒入冰糖、清水，开始煮沸。3. 直到糖完全融化。4. 随后倒入已经切口的金桔，大火煮沸，转小火焖煮30分钟。5. 出现半透明状态，关火静置冷却。煮好的冰糖可以现吃，也可以放入前净前造的玻璃瓶子里，密封冷藏。做中医育儿10几年的时间，每当有妈妈来问我孩子病症的时候，我都会推荐食疗方。用食疗方调理好的没有上末也有上千了，都是些简单易做的东西，材料也都厨房是常会备注的。家长们在育儿上有问题，想要给孩子调理体质，孩子经常生病的，都可以把孩子的舌苔照片以及平时的饮食习惯发给我，我会帮忙制定合适的调理方案来给孩子调理的，都可以问我，我都是无偿帮助大家的，请放心哈。本文作者微信：17708472145。